好了。朋友，你怎么了？我牙疼。你牙疼啊？来，张嘴我看看。哎呦我天哪，里面有那么大一颗大蛀牙，别动，我给你拔出来啊！来，张嘴，大点张嘴。哎呦我天哪，这么大一颗大蛀牙呀！哎，你糖吃太多了，你再张嘴，我再看有没有了。哎呀，别动，里面还有一颗。张嘴。哎呦我天哪，这一颗是黄色的。哎呦我天哪，小朋友啊，以后啊，你再别吃糖了。都长蛀牙了，我再张嘴，我再看看有没有了。哎呀，这回没有了，以后你还吃不吃糖了？不吃了，我再也不吃了。不吃了，来，我给你打个降压针，得了。一二，嘿。哎呦喂！哎呀，没事。哎呀，好了，宝贝，记住了啊、哦，以后再别吃糖了，吃糖的话会长蛀牙的，知道吗？我的手又吸着，快给我把消到我摸摸。来吧，搓一搓，手心手背俩手交叉。哎，搓好了，记住了啊，千万再别吃糖了，吃糖牙会长蛀牙的，记住了吗？知道了，我就是，可是拿着糖不小心吃到了，我的牙疼了。啊，记住了啊，再别吃糖了。谢谢你，医生，我下次再也不吃糖了。啊，好了，拜拜，不用谢。拜拜。